我这头拍一半，拍一半的话呢，我帮拍那个油泵已经是榨干了，在哪里？你们看？大房子，大房子。你们关不了了吗？一滴不。这还有，我去。我这边有2个油机。この夜に一筋流れた願い事このままがいい心の底からの叫び这个电影去不这个电影过去看我。寂しい時にそばにいてくれる仲間と共に過ごす。哎，我上次就说他这个皮肤很漂亮，但是我没看到哪里有卖。这个皮肤是好像是鬣蜥风行症动物，就是应该是上头还是上头的动物皮肤风行症。上。这有一条电油机在哪？油机在哪？这头油。南方我亮了。有亮的，油在哪？没有油机。没有机了。摸机手机吧。那台在哪？我这台就在刚才我换的。没有小黄刀没关吧？看见六不动带快递了，看见没？带快递，不是上头了，是暗恋你啊，这鸟姐。是啊。不许。对吧？这能发呀？跟我抢他把你挂上。哇！双板直接交发电机。说那我先拉肉了。刚刚已经没保人。OK 没有，那我只能帮扛了。扛一把。白房右上金特大没有了，我在拉住。歇斯底里。左上大门也拉开了。白房右上，正上门开了。咱往这儿跑。左中跟左上。下我抓住。完。完了，现在回过来了，又到了。给你摸。在门口。哈哈，给机会了。